第二届紫丝带奖摄政人员奖入围的有赵菊妹，新竹德兰儿童中心院长。得奖的是赵菊妹，恭喜赵院长用一生30年的时间奉献在新竹德兰儿童中心。过去本来是照顾一些小儿麻痹的孩子们，但是现在更照顾到许多其他弱势的孩子们。谢谢，恭喜你得奖，颁奖，颁奖，恭喜您得奖，请站到中间来，我们好拍照。好，一分钟得奖感言，请赵院长。那我想说，我做这个工作，我在德兰中心32年了，我是喜欢默默，就是默默的这样做哈，天主知道就好了。那其实这个奖项真的，我要为我们，我跟我在这个32年所有的工作人员，就是这个奖项是为他们的。那我想我最后还是也要提我们教宗方济各，他今年特别强调慈悲哈。那我们为就是真正需要的人，我们越付出慈悲，那个爱的能量是一直源源不绝的，那天主更会祝福，那天主也多时时陪伴我们，跟着我们走，就是来照顾这些需要真正帮助的人。谢谢，恭喜院长。修女能不能告诉我们一下啊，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您自己最大的收获是什么？就是说，因为我们照顾的家庭变故的小孩哈，其实这个将近快20年的时间，也是有家暴的孩子啊，疑似性侵呐，哈，这样。那像今天完整的看所有那个入围者的那个影片哈，都跟我们有关系啊。所以可以跟很多的伙伴呢一起来合作啊，是不是？告诉我们一下。未来有关于这个孩子们的照顾，会不会有什么比较特别要跟其他机构一起合作，一起让孩子更好的方法？我觉得最基本的哈，在平时的照顾，真的要让孩子感受到温暖，感受到爱。那我一直是就是在这一方面就是在加强呢。对，那别的机构当然有的，如果是不是教会办的哈，那当然他们用他们的方式，就是灵修方面呐，对孩子，因为我觉得现在已经是很多的单位可以协助我们蛮多的，可是就是那一块小孩子缺的，那个缺口，那个爱的缺口，真的是要我们就是所有的工作人员哈，真的是要多给他们温暖呐、爱呀、包容，还有教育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